南投县全县运动会盛火，于今日上午在蓝田书院点燃，展开全县传递。有南投特殊教育学校的七名孩子，持盛火到蓝田书院外，转交给中兴高中棒球选手接棒，进行县运盛火传绕全县的光荣任务。年度的这个运动盛事，我们的县运会在我们南田书院点燃起跑。我想县内的运动赛事，我们的县运会在我们南田书院今天点燃圣火起跑，我想这是一个传承，也是传递，借由南田书院来出发，期盼说能够永续的来推动这样子的运动风气，同时也能够鼓励我们的一个运动风气能够盛行。那么今天有我们的中兴高中的棒球队着着棒球衣来点燃圣火，同时也还有我们县内多所小朋友参与的队伍都一起来共襄盛举。我们期盼借由我们的县运大会能够为我们的县内的运动人才来举才，同时能够为县内来争光。议员赖燕雪长期关心县内运动，期盼透过圣火传递仪式，象征县内运动永续推动。我们也期盼说，借由这一次的一个县运大会，能够鼓励我们所有的县内的每一位子弟，都能够秉持着运动的家的精神，胜不骄，败不馁。同时也看到我们每一位小朋友的一个活泼可爱的一面。我们知道说，运动对身体健康相当的重要。我们希望说，借由这样子能够更普及化，提升我们国民的一个生活的一个品质。圣火传递沿途吸引许多民众围观加油，为此次将在18号于县立体育场举行的第62届全县运动会揭开序幕。县内最近的一个运动佳绩频传，不管是我们的跆拳道也好，我们的棒球，还有我们各项的一个运动赛事，都有相当杰出的一个亮眼成绩。我们也期盼说，透过这一次的县运大会，能够为县内的体育人才来举才，推广我们的运动风气，让我们更扎根、更扎实，提升我们全民运动，打造是一个运动岛。也期盼说，借由这样运动大会，能够大家有这样子一个观念，让身体能够更强壮。近年来，南投举办许多大型运动赛事，议员赖燕雪期盼，希望借由这些运动热潮推动观光，让南投出现更多的商机。民意新闻简玉芬，南投采访报道。